中国女演员很少能享有国际声誉和知名度，除了巩俐和章子怡之外，估计只有范冰冰了。但范冰冰和前两种获得国际知名度的方式似乎有所不同，因为章子怡和巩俐依靠实际作品，范冰冰纯粹是依靠她的脸走在红地毯上，这真是无法相提并论。范冰冰虽然范冰冰拿不出什么优秀的作品，但并不影响她的高薪。多年来，范冰冰也赚了不少钱，所以当有人嘲笑她是否会嫁入豪门时，范冰冰会说，什么是豪门，我就是一个豪门。后来自称豪门的范冰冰自降身价，爱上了比自己名字小得多的李晨，这两个人经常在微博或真人秀节目中表现出极大的爱和互动。虽然李晨去年九月向范冰冰求婚，但他尚未获得证书。相反，李晨的前女友张馨予带头带着相识不到一年的军官前往婚姻殿堂。李晨范冰冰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范冰冰可能处于她演艺事业的最低点。一方面，由于手机R事件，她引起了自己的负面新闻，各种谣言和传言都出来了。另一方面，张馨予此时选择宣布婚姻，无疑是想给李晨和范冰冰大声的一记耳光。因为张馨予曾多次在微博上表达自己的立场，范冰冰的黑暗势力和李晨试图以各种方式压制自己。现在张馨予处于舆论的主导地位，范冰冰和李晨估计会有苦难。范冰冰在手机R事件爆发后便开始选择沉默不语，微博动态也不再更新，最新的一条微博在两个月前更新了，这个充满活力的内容仍然是一个被怀疑是想洗白自己的公益广告。范冰冰的工作室正式沉默了15天，在此之前她不断更新慈善和公益事业内容，以挽救范冰冰的个人形象和声誉，但似乎没有太大影响。微博4天前，范冰冰工作室时隔17天之后终于打破寂静的气氛，再次更新博文，但内容依然是公益，而这条动态毫不例外的再次遭到不少网友的冷嘲热讽，而且还有网友直接在评论区询问范冰冰的下落，冰冰怎么不见我家冰冰。网友回复这条网友的评论，不知道是高级黑粉还是真的在关心范冰冰的下落，读起来总感觉怪怪的，但又有一种不明觉厉的感觉。小编感觉范冰冰这次想从这潭粘人的泥中走出来是比较难的了，因为个人形象和声誉已经遭受到了巨大损害，就算最后的真相有利于范冰冰，但她的个人声誉大概是很难补救回来了。各位网友怎么看？一起评论探讨吧。本文图片均来源于网络。